只是战争已经开打超过七个月，全球陷入能源危机跟高通膨。法国总统马克宏周日出席罗马和平峰会，再度喊话要乌克兰跟俄罗斯和谈。马克宏他表示，和平不该由俄罗斯强权夺取，但是当乌克兰人想清楚而且做出决定，和平还是有可能实现的。只是这一席发言再度引发了质疑。而另外，接近冬季能源价格飙升，欧洲支持度似乎又再面临考验。目前乌克兰首都基辅入夜之后是陷入一片漆黑，乌克兰全国的能源设施也遭到俄军炮袭，至少有100万户都没电可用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